这帮倭寇跑得比兔子还快。你没事吧？啊，三德师傅，我想去看看武师哥。我也想去。你们快去吧。曹先生，有劳你了。我们分头行事，我去给众僧服下解药。大红，你跟我走。哎。师兄，你醒醒啊！师兄，他一定会听到你的话，他的在天之灵一定会感到安慰。诗雨，别哭了，别哭。方世玉和吕四娘已去多日，有没有他们的消息？回皇上，暂时没有其二人消息。说清楚点。他们是一点消息都没有呢，还是你不敢说坏的消息？皇上，我只是收到密报，他二人确实已抵泉州。他们不是踪影全无，也不等于不会一去不回。温荣玉呢？最近有何消息上报？禀皇上，近日温荣玉未有消息来报，可是臣闻之，泉州方面调兵遣将，似有异动啊！怎不深究？朕不问起来，你就想不起来了？皇上，臣在深究，只是尚无新消息呀。朕要亲自南下。皇上，此等小事就由臣去查办好了，怎敢劳累皇上？南少林的宝藏，朕一定要得到。此时就地取材，以增强当地军力，彻底驱除倭患。是。老臣愚钝，为系皇上高瞻远瞩，可这样一来，兴师动众，牵动天下佛界，还请皇上三思啊！为得宝藏，即使将南少林夷为平地，朕也在所不惜。各位师兄弟，南少林经此一劫之后，更要团结一致，所以经过各堂住持商议，咱们要尽快选出一位新的方丈住持，以主大局。住持大师，弟子有一个建议，
请讲。玄真大师生前曾跟弟子提及，三德师叔虽然平时有些狂放不羁，但是也是玄真大师生前最佩服的一位高僧，所以弟子建议由三德师叔继任南少林方丈住持之位。玄真师兄当初也跟我提及过此事，我是绝对赞成和支持。本座也无异议。喂，等一下！我说这么大的一件事儿，你们有没有问过我同意不同意啊？三德师叔，你也是时候当回正式的大师了吧？你小子，你敢算计我？三德师兄，就这么决定了。不行不行，我不行，我不干！我是不当主持啊！你闭嘴！师叔，放过我们俩吧。哎，我放过你们俩，那谁放过我呀？答应我吧，留下来陪我喝酒。师叔，我不喝酒的。是啊，我也不喝的。不成，谁让你们俩出那个馊主意，非让我当那个方丈住持？哎，还硬逼着我当那个方丈住持。师叔，这事可不怪我们。你说这南少林怎么能没有住持呢？既然大家要推选，当然就推选您了。要怪也只能怪您过分的德才兼备，过分的人缘太好，所以大家才会那么爱戴你，推举你啊。臭小子你啊，都什么时候了还敢说这种话你？我说石玉，你可是知道的，如果三德我真的去当了那个方丈住持的话，那我接下来的日子那可就太凄惨了。你想想，这架不能随便打，这人不能随便骂，哎，就是说话也不能张口就来了，更不要说还要窃酒窃肉。石玉，你是知道的，这酒肉可就是我三德的命啊。师叔，我理解，但是当方丈，毕竟跟您当游方僧的时候不一样啊。为了南少林，您就牺牲一下。嘿，小子，我是知道了，合着是你们俩合计好的阴谋，目的就是要逼我戒酒戒肉，是不是？是，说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大师啊，这样说就不对了。你想想啊，如果你不戒酒的话，天天都像醉猫一样，南少林住持方丈是何等重要的事，怎么能随便交到一个醉猫手中呢？哦，这丫头说的还有点道理。好，姑且我就先当这个方丈住持。好，不过你们俩也得先答应我一个条件，那就是在我就任之前，得陪我好好的大喝一顿，陪我大醉一日。哎，你们两个小东西啊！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小子！关键的时候撒手不管了，这硬把我往火坑里推啊！你们。谁？是我。情况如何？是否已经安排妥当？英明君请放心，我已经派出5路人马在南少林周围监视。以我对南少林这些日子以来的监控，有了我们这5个岗，南少林的一草一木都在我们的掌握之中。一旦寺内有任何的风吹草动，我们就可以立即杀进去，打他一个措手不及。很好，就让他们得意去吧，还以为将我们一举杀退了呢。英明君算无一策，云明十分佩服。这是从《孙子兵法》里面学回来的，兵者，诡道也。我们诈作败退，让方世玉替我们忙活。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不错，反正那张藏宝图我们也看不懂，就让他们费脑筋去吧。我们可以捡个现成的便宜。不过方世玉这个人并不好对付，英明君还是不要太轻敌了。说的是，那方世玉真的不简单，短短几日就练就了一身能和我们东瀛柔术对抗的武功。这是南少林功夫吗？不是，南少林没有这一路功夫。也许
他是从洗衣房悟出来的。不怕，这种武功虽然可以对抗我们的柔术，但跟我们的柔术还有一定的差距，我们不必放在心上。轻点儿你。诗月，诗月，我们两个，你们两个这么晚了还不睡啊？是太晚了。灵儿，咱们回去吧。喂，赵大红，你要是敢走，这辈子都别想见到我。哎，别闹了，别老欺负他，有话跟我说。好，那我就跟你说，你说我最近的表现怎么样啊？什么表现？就是帮你抢回南少林呐。对，不是表现，是出了很多力，对不对？还可以。喂，什么叫还可以呀？我为你抢回南少林做了很多事情啊！我夜探南少林，险些落入倭寇的魔爪。对，他还险遭倭寇凌辱呢。闭嘴啊你！少说本姑娘糗事。我卓大姑娘历尽千辛万苦，险些命丧黄泉。我如此卖命，如此效力，居然换来你还可以3个字作评。好了，你不必再评功摆好了。别人我不敢说，你卓林我可略知一二啊。你是不是要继续寻找宝藏，然后想分一杯羹？聪明，这聪明人果然是一点就透。不过呢，我已经没有你想象的那么贪财了。就算是找到了宝藏，你也会拦着我们把宝藏交给皇上。可是我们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，给点酬劳不过分吧？不过分，一点都不过分。宝藏虽然不可以染指，但是看在你们的丰功伟绩份上，要点酬劳，理所当然。说吧，多少？1万两吧。多少？1万两啊！怎么了？嫌多啊？我可告诉你，这要是少了1万两呢，我们可就恕不奉陪了，是不是大红？是。那好吧，就1万两。反正找到宝藏也是给朝廷，要酬劳也是朝廷给，慷朝廷之慨，1万两，小意思。不行，我要加价。卓玲，好歹你也是江湖上有头有脸的天下第一大老千，说话出尔反尔。就是啊，灵儿，平时你都是狮子大开口，怎么这次说个1万两啊？所以我后悔啊，早知道我要10万两就好了。不要紧，反正你也没说是金子还是银子，咱们就跟他要1万两黄金。大红，怎么说话呢？你们俩可真是天生的一对啊！我老实告诉你们吧，要1万两银子，我估计，要1万两黄金。大清国开国以来，贪官贪污的不算，你什么时候听说过皇上给谁如此重赏？虽然现在是夜里，发梦也没梦得这么厉害吧？怎么样呢？我看大家不用再找了，这跟石柱和藏宝图所画的差不多，说明宝藏就在附近。有道理啊。那在哪儿呢？那就是说，我们就站在宝藏的边上了。肯定是。这个傻小子，南少林守这笔宝藏也有近100年了，难道会这么轻而易举的被我们给发现了吗？不动脑子。可这几个图案是什么意思呢？这个容易啊。你们看啊，你看这个呀是条鱼，这是2个眼睛，这个拐弯的是烟囱。那这2个怎么办啊？这2个这2个呀，一定就是长着睫毛的眼睛。那这4只眼睛互相瞪着干嘛呀？这还不简单啊！2只大眼睛，2只小眼睛，那不就是大眼瞪小眼？瞪那个头啊！卓姑娘，不认识的就不要瞎说，我教你啊。这个图案呢，虽然像鱼，但是不是鱼，是古体的鸟字，而且是一只3足鸟。你看见没有啊？这个不是3条腿吗？
3条腿儿？谁见过？难道是让咱们去找一只3条腿的鸟？它落在哪儿，哪就是宝藏？这张藏宝图蕴含了南少林多少高僧的智慧，等闲人等怎么能参得透呢？三德大师，你身兼南北少林2家所长，佛学精深，你是不是有所发现？你少捧我！你小子是最阴险的，害得我去当什么老婶子住持。哼！三足鸟。哎，老曹，这《山海经》里曾经提到过三足鸟。上古时，天有10日，灼烤大地，祸害人间，英雄后羿射落9日，余有1日，这才拯救了天下苍生啊！后羿如此英雄，嫦娥怎么舍得离开他，一个人孤独的到月亮上去呢？后羿也有错，他不该放嫦娥走。喂，你们2个不要浓情蜜意的好不好？想想办法不行吗？哎，师傅，你说你们呢？你光说太阳，这和三足鸟有什么关系啊？龙生9子，各有不同。这10个太阳均为天地之子，余下1日，那就是三足鸟。三足鸟。这没做错呀，这怎么还不行啊？哎，别着急，别着急啊，咱们只破解了1个图案而已，这里面一定还会有更多的玄机呀。不错，也许我不该叫方世玉，应该叫方恨少。说到用时方恨少嘛。四娘，你放心，第一，倭寇并没有找到什么宝藏，就算他们有什么线索也未必有用。第二，俗话说求人不如求己，就算他们能发现什么线索，难道我们就发现不了吗？我敢向你保证，就以三足鸟代表太阳的意思，打死他们也猜不到。你说的对啊，他们肯定是猜不到的嘛。再说了，三德师傅佛法精深，曹老先生医道精湛，有儒医风范，卓灵古灵精怪，大红机智过人，再加上我们家学渊源、冰雪聪明的吕四小姐呢。哇，我一直以为你是一个至诚君子，却不知道你什么时候也学得这么有嘴啊。是啊，嫦娥应悔偷灵药，碧海丹青夜夜心。如果我不向我的四娘说几句好话，就怕我的四娘会学那嫦娥。哎，我可不会做嫦娥。我们还是说说这藏宝图吧。以方大侠说，以我们大家的聪明才智，一定会有办法能够破解藏宝图内的谜语。你比我聪明。哎，你说那2把剑是什么意思啊？你知道吗？我骗乾隆说，我说这2把剑呢，就是闪灵剑和木鞘剑，然后又编了一大套瞎话，他才放我出来。没准儿你误打误撞猜对了呢。那我们可以试一下吗？反而我觉得，在图里面所说的子欣、陈丁、甲申、丙午，这些都可能是重要的启示。有道理，是不是和八卦有关？这是天干地支，和八卦无关的。谢吕小姐指点。这个图为何以书为本？会不会与书籍有关呢？藏经阁。大师，世玉，吕姑娘，大师，世玉有事请教。说吧。世玉，请问大师，有什么佛经里面提及过甲申、丙午、子欣、陈丁这样的字？就贫僧记忆所及，应该是没有。这甲申、子欣等等都是天干地支用来纪元的，佛经都是意字梵文，应该是没有。佛经里面没有，那么其他书里面有没有，贫僧就不得而知了。大师，藏经阁里有多少佛经啊？大约有2、3千册吧。幸亏啊，咱们反攻的及时，赶走了那些倭寇，否则让那些倭寇一把火给烧了，那可就是佛门的一场浩劫了。阿弥陀佛。我们6个人，再加上藏经阁的师兄弟，好，我们查遍藏经阁的每一本书。
南少林里有什么动静？藏经阁里灯火通明，有许多和尚在翻书。什么？翻书？我觉得方世玉他们差不多快找到宝藏了，在藏经阁翻书，说明他们已经找到线索了。好，继续监视，如有异常，随时来报。嗨，叶明君，我们动手吧。不，最好再迟2、3日。我已召集人手，我们在福建的兄弟差不多就要到了，到时候我们可以大干一场。嗨，希望他们晚一些再揭开宝藏的秘密。怎么啊？佛经里有宝啊？看了半天。不是啊，是你看这佛经的页数竟然不是1、2、3、4，而是甲乙丙丁。哎，甲申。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甲。甲是第1页，申是第11页，2页相叠。哎，就是说，看第11行的第1个字，啊，是浩字。丙午，丙午，丙是第3页，午是第几月？子辛。子辛是闪。辰丁也是同一个字，是一个灵字。皓月闪灵。闪灵一定是闪灵剑，那皓月，我娘传我的木鞘剑就是皓月。嗯，哎，居然真的和这2把剑有关呢。昨天呢，咱们没有白忙活，我们终于把里面的秘密解出来了。这边的半张图拼出了4个字“皓月闪灵”，就是我和四娘手中的这2把剑。而右边这半张呢，眼睛就是观察，3足鸟就是太阳，元宝就是宝藏。而这2个图案，我们认为是反射，也就是说，我们用眼睛看着太阳光射在闪灵和木鞘剑上，就一定会产生折射，而折射的所在，也就是宝藏的所在。会吗？少开口，没人当你是哑巴。不过最关键的问题是，这2把剑该放在什么地方？放到石柱顶上。喂，你瞎了你？那放得住吗？我隐约记得这2把剑，好像是插在石碑之内的。哎，这儿有个洞啊！这边也有。大王剑。哎，九里。哦。嘿嘿，好，现在就看太阳了。
有啊。哎，诗玉，你觉得如何啊？我觉得呢，既然与日影有关，也许要在特定的时辰下才会有异象出现吧。很有可能啊。那我们就耐心的等吧，反正有的是时间。嘿嘿，好啊。云明君，请多多指教。大家远道而来，辛苦了。可是，为了向将军大人效忠，再苦再累也不在话下。嗨，此行非常重要，我们一定要完成将军大人的使命，一定要从南少林夺回我们前辈辛苦积攒起来的宝藏。绝不屈服，将军。好，只要我们得到这笔宝藏，我们东瀛国就能迅速强大起来，崛起于东方。这笔宝藏在内可以扩充军备，在外则能扩展版图。支持为将军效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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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效忠。尹明君，你在干什么？去给我捡回来！我要打醒你这个糊涂虫！你怎么可以为了一个女子耽误自己的前程，忘记将军的大业？我没有啊，没有，现在没有。但为了那个吕新娘，你早晚会忘记。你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失魂落魄的，如何干大事？你说我有没有骂错你？云明君，你应该把眼光放远一些。等我们拿到那笔宝藏之后，就可以离开中原，返回东瀛，开创自己的事业和天地。你明白吗？最重要的是，你为将军立下如此大功，回国之后一定能飞黄腾达，前途无可限量。你听也好，不听也好，我言尽于此。你好好想一想吧。难道我卓林真的和宝藏无缘吗？我的1万两银子啊！哎呀，我说，你这么财迷心窍啊？都什么时候了，还在做着发财的美梦？大师，你是方外之人，你可以伸手化缘。我一个小女子，我小文小户的，没有钱我怎么过日子啊？你看看，还理直气壮。不管怎么样，宝藏肯定要找。既然我们之前想到的方法都没有效果，说明找的不是正路。依我看，不如重新研究图中的图案，或者推翻以前的一切假设，就当是一张白纸，重新画我们的藏宝图。但是我觉得通过甲申等数字查出的双剑肯定没错，三德大师佛学深湛，三足鸟的解释也没有错，元宝代表宝藏，这都是对的。会不会是我们对其他图案的解说想的不对呢？哎，那你们说这闪灵双剑会不会是放在空地上的其他什么位置啊？对呀，这很有可能啊。很有可能是插在别的什么地方。如果双剑不插在石碑内的话，又该放在什么地方呢？我想肯定是应该放在……这只有一个柱。哎呀，肯定还有别的地方放双剑的，对吧？哎呀，没有啦，现在的位置正好可以插这2把剑，不会有其他的地方放的，应该不会错的。诗玉，你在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是不是应该把铜镜放在石柱上面，用阳光反射呢？哎，这些我全都试过了，还是没有用。哎，咱们对图中的图案和数字差不多都解释出来了，但是我们一直很少研究石柱旁边的那双眼睛。你想这双眼睛会不会有什么特别的意思？这难道是说，这是佛爷的眼睛？谁敢窥视宝藏，佛爷他老人家就一瞪眼，咱就吓跑了。你做梦呢你！说什么呢？你当年做神偷的时候，难道被佛像吓跑过吗？哎，我当年做神偷那可是义道，我从来不偷寺庙的。哎呀，行了，你们小两口别再说那些没用的。会不会是有高僧在守护宝藏？
就藏在我们不知道的地方啊？不可能！少林寺的高僧没有我们不认识的，不可能有高僧在这儿藏匿。对呀，如果真有高僧看到少林寺有劫难，怎么会不出手相救呢？大伙，你再四处看看，快去！鄂北龙，累了吧？哎，老臣老矣，不复当年纵马驰骋在蒙古草原之时了。不过老臣为皇上前驱，仍是不甘人后啊。哈，朕知道你这片忠心。泉州南少林那边可有什么状况发生？回皇上，在南少林附近，发现倭寇的人数突然增加了很多，而且也在监视南少林的情况。看来这些倭寇要有大的动作，对南少林下毒手。鄂北龙，老臣在。朕命你带朕的手谕，立即赶往泉州南少林，命知府衙门调集汉军绿营等各路兵马，兵发南少林，把守住各个关口，不得让任何人漏网，但也不许轻举妄动，等候朕的命令。这。哎呀，我看我们真成了大眼瞪小眼了。哎，我有个主意，不如咱们把这2把剑的位置对调一下，你们觉得如何？好的。完了，又失败了。不过也好啊，证明第一次放这2把剑的位置应是对的，也算是收获呀。这问题到底出在哪儿？该想的我们都想到了，怎么还是不行？真是大德高僧设下的迷局，凭我们6个人的聪明才智也破解不了这个谜，真是令人钦佩。别光钦佩了，咱们可不能泄气呀。我们到底是在哪一步上走错了呢？三德大师，会不会是那只三角鸟出了问题？三角鸟是不是代表太阳啊？哎，不会的，我三德师傅反复查了《山海经》，就是太阳的意思。那会不会是反其道而行之，指的是月亮呢？可如果是月亮的话，昨晚是16，月亮又亮又圆，也没见什么动静啊。这破宝藏，简直是不给咱们活路了。哎。殷明君，我感觉方世玉等人已经逐步参透藏宝图内的秘密了。我也有同感，只是他们现在好像仍有麻烦。方世玉是36房的住持，他肯定知道一些我们不知道的事，所以他们可能随时都会有所发现。有道理。你安排的那几个暗哨，哪一个离少林寺最近？是塔林。好，那我们就移师塔林附近。只要他们一发现宝藏，就立刻杀入南少林夺宝。是。启禀皇上，臣已派出几路探马埋伏在四周，已发现了倭寇的踪迹。只要南少林一显异常，那么臣即可杀入寺内。好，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，黄雀后面还有朕的弹弓子。皇上，臣有一事不明啊。讲。皇上为何不派福建温荣玉所辖人马前往？温荣玉貌似愚钝粗鲁，实则胆大妄为。朕听御史参他好色敛财，
他若知道南少林里藏有宝藏的话，他未必肯听朕的号令。那私自夹带之事总是有的。赵大红，你还睡？你怎么还睡呀你？我就你这个！谁？灵儿，你这么早干嘛呀？喂，什么时辰了你还睡啊？怎么不去36房了？哎，我赵大红根本就没有那发财的命，我早已经心灰意冷了，找也找不着了。赵大红啊，你真的是没出息啊！碰到一点事儿你就给我泄气，还怎么成就大业呀？气了！啊，那找到宝藏就算成就大业了？那是啊，你想想看，这要是找到了宝藏，咱们可以厚厚的分上一份儿。到那个时候，咱们的日子将是何等的风光啊！再说了，有了钱又可以买房，还可以置地，雇个丫鬟，请个管家，那时候的生活该多舒服啊！难道这样的生活你不想过吗？嘿嘿